为前贤大家好，咱即马就要来读经啦，咱来先读心经东山庄出经转来翻译出来这心经是足出名的好，来先开发这般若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行深发这般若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舍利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舍利子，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净不染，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明，亦无明尽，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无苦集灭道，无地亦无地，以无所得故，菩提萨埵依发这般若蜜多故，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远离颠倒妄想，究竟涅槃，三世诸佛依发这般若蜜多故，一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何知发这般若蜜多，是大成就是大明咒，是无上咒，是无顶咒，能度一切苦。真实不异，故说发这般若蜜多咒，即说咒曰：揭谛，般若揭谛，般若精揭谛，菩提萨婆诃。各位前人读经好最后读音人人工研教授研究出来音是叫做揭谛，般若揭谛，般若精揭谛，菩提萨婆诃汉调东调东山庄迄个时代拢用台语咧讲的，像咱今咧讲的台语安尼来咧讲话所以迄个字就是揭变揭穿迄个揭有人读叫做揭谛，般若揭谛，般若精揭谛，菩提萨婆诃版本无共款用的字无共款无共时代，无共人翻译印度人的册迄经册写出来无共款，音读了无共款好，即要来读大本的大本的爱上读经版要来读弥勒救苦真经，来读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为天，领报揭露灵三辈，念法印证可三世，六在中原三圣地，大净四川红桃心，天天修完观圣号，安排时节点心经，
云雷震开无依靠，天下神鬼不安宁。亲在人间享花鸟，九连圣教归上心。天花罗庙随玉线，修缘变化在古东。南北两极连同树，文渊古迹在中央。罗庙教下通天桥，无影山前对合同。英儿要想归家去，思念东来弥勒经。用心思念佛来求，多多今年去朝圣，悉得西来别用主，用意点题化成经，每日至心常思念，三灾八难不来侵，要想成佛勤礼拜。将其聪明智慧心，有听舍人何说话？乐宣意马念无心，罗庙教下真天照。用心思念有神通，满天星斗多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神风来对破，报树灵动查得清。三观大地自比主，下罪天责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亲见文波吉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诸位菩萨救众生，今领36愿众，五百灵观经随经，辅助弥勒成大道，保佑乡里得安宁。八方之母为众岁。青莲弘法天神通，撇起得其夜日月，调整神罗七宝星，为定八方为岁首，肃清诸恶挂八边，大金元将一路，威风落地化为平，四海灵王来助道。国家上魂去定空，十方天兵护佛教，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得归家去，转个三阳弥勒尊，五方铁令下下生，修福南严归正宗，风来坐下真言头。观下东来大众经，因而差路上思念，舍神不敢来定心。思念一遍神通大，思念两遍得超生，思念三遍神鬼怕，梦两邪魔化为尘。修持劫雷顺路径，念起真言归佛灵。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口手。好，今年啊，好，大家要食茶啊，阿母啊。好，恭喜好，今仔来读《别孝经》，天地众孝孝同先，
一格孝义全家安，孝顺灵性孝顺主，孝顺主地必明显，孝是人道第一步，孝主下世即为先，自古忠臣得孝主，君选贤臣记孝廉，尽心竭力孝父母，孝道不夺讲食清，孝道贵在心中孝，孝亲亲戚莫非言，少福人间不惜孝，回心服孝见利还，诸事不顺因不孝，怎知孝灵感动天，孝道贵顺无他妙，孝顺不分女重男，福禄皆由孝义起，天将孝主令眼观，人人都可孝父母，孝敬父母如敬天，孝主口内有孝义，孝父面上带孝然。公婆上边领尽孝，有乐孝来有乐贤，女德上明先学孝，三从四德孝在前，孝在乡党人亲近，孝在家中大社欢，孝主方人就款孝，孝化丰硕人品端。生前孝主声家贵，死后孝主万古传。处世唯有孝历代，孝灵感动体合天。孝经孝文化孝款，孝父孝母孝祖先，父母先祖愿为孝，听孝就是好儿男。为人应把父母孝，下辈孝主照样还。当上父母不知孝，不孝受强莫怨天。孝主明大太和尚，入孝出地自然安。亲在应孝不知孝，亲属知孝就慧然。孝在心，孝不在貌，孝贵实行不在言，孝主齐家全家乐，孝主治国万民安，五国同天皆因孝，一孝即是太平年，零孝不在平和乎，全体亲心是孝男。兄弟和睦正为孝，阴阳两字大孝传，孝将难处见亲孝，孝养满面生亲然，为人孝主管一领单，赶紧孝来同音快，亲友五孝受有天。生前为孝，奉为孝，死后尽孝多往言。孝顺传家孝是宝，孝性温和孝美感，羊哥贵女上知孝，乌鸦反驳孝亲然。为人若是不知孝，不如禽兽是可怜。百行万善孝为首，当知孝字是根源。念佛行善也是孝，孝中佛力超求天。大哉孝学，大哉孝，孝义无穷，孝无边。出偏故故不离孝，离孝人伦天得天。
量得10遍千格好，量得100遍万好转，1000遍万遍常常念，消灾免难必好遍。哦，歹势啊，拄爱报一个父庙相转正字吼，后事关赶一领单，赶紧后来公音快，亲友5号修有天哦，感恩啊，谢谢哦。好，来忝啊，今年啊食一个茶啊，来忝的爱休一个啊，来忝了家己休一个啊，好，谢谢啊。哦，啊，莫念较紧，惊气顺较袂顺啊，念较慢的气较顺。哦，好，各位前贤大家好，咱即马来念道之宗旨，敬贤地，礼神明，爱国重视，敦品壮礼，好父母，重师尊，信朋友，和乡邻，解恶向善，讲明5伦8德，遣发5教圣人之恶旨，核准注意公常之鼓励，悉心得路，照计修真，恢复本性之自然，启发良知良能之至善，记力立人，记达人，万世界为清平，化人心为良善，记世界为大同，礼运大同天，大道之行也，天下为公，宣贤以灵，刚信修睦，故人不得亲其亲，不得助其助，事恼有所将，众有所用，又有所叫，官管孤独贵职者，皆有所用，男有分，女有归，按其气地啊，不必从于己，力按其不出于心也，不必为己，是故无必而不听，得切乱职而不作，故为恶而不避，是为大同。好，各位前贤大家好，即马来读《太上清净经》，我本觉大道无形，成欲遍地，大道无情，运行日月，大道无明，拥有万物，我不知其名。用名惑道，无道者，有清有浊，有动有静，天清地浊，天动地静，男清女浊，男动女静，藏本流没，二生万物，清者浊之源。动者静之基，人灵相清净，天地色界归，无人心好清，而心要治，人心好静，而欲劝治，将灵牵其欲，而心自静，令其心，而心自清。自然六欲不生，三毒消灭，所以不灵者，为心未定，欲未劝也。灵劝之者，内观其心，心无其心，为观其行，行其无其行，
观观其物，物无其物，三者其无，唯见离空，观空亦空，空无所空，所空其无，无无亦无，无无其无，当言相即，即无所即，欲其灵性，欲其不性，即是真正。真相应物，真相得性，相应相清，相清正义，如此清净，渐入真道，既入真道，名为得道，虽名得道，是无所得，为化众生，名为得道。令我之者，可传圣道，若君愿，上师无情，下师好情，上得不得，下得即得，即得之者，不明道德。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唯有妄心，既有妄心。即经其神，既经其神，即得万物，既得万物，即生贪求，既生贪求，即是烦恼，烦恼妄想，又可身心，变作毒药，流浪生死，相见苦海，定失真道。真相之道，我者自地，得我道者，相清正义。哦，各位真诶，大家好啊！迄食有当时啊读做食，有当时啊读做食。人咧讲人就爱读做食啊。若读到食啥休一个吼，读做食。仁者既欲立人，智者仁者勇者吼，系哦，对哦，所以讲，得悟道者，上清净义，悟道的人会当上清净啊，天地世界规好，足好诶，足好，感恩啊！好来，喙等来食茶一个啊！好，各位前人大家好。今嘛要来读诸子地家结缘，对对对。黎明即起，洒扫定度，要累为精结，一分辨识，怪色问候，必亲自检点，一脚一环，同时来处分离。万事万理，应念无念为见，离妙离丢妙，无念ทัด离骨正，自方必须欠约，宴客切勿流连，去苦即自结，换好性金玉，因湿玉而精，万所如定修。物盈化恶，物无量典，三果六宝，是阴道之梅，地理切交，归归房之好，东福无量尊理，切切切其严中，多中随愿，这事不可不行，诸尊随如。经书不可不读，其心无其欠托。教主要有二方，莫贪意外之财，莫饮过量之酒。以见飘无益，无见般宜，见强可亲临，自家文术。贴福成家，你无求遐，
伦常怪损，立见消亡，兄弟相依，诸分多润感，享有累月，以法属事业，天福言，重诸财。这块骨肉气是重夫，重诸财，福富了，不成人主。戒律得加善，无所共贫，大色求属女，国家和廉，见富贵之心，谦庸者最可体，有贫穷而独交泰者，真木心，自家改正常，上则上香。处世界多言，言多必失，是世力，而灵必孤管，有贪口福，而自杀生禽，怪撇自私，毁我必得，摧毁自甘，大道难行。按力福孝，就必受其累；屈是努行，急则可上依。天兄发言，安彼非人之尽所处，方忍耐三思，因事相争，天彼非我之不是，殊平心暗想。是非无量，受因莫忘，凡事当留于地，得意不宜在恶，人有喜庆，不可成道即心；人有后何患，不可成喜行心。千欲人见，不是真善，恶强人知。见是大恶，见色而起淫心，各在邪路，力患而用暗示，恶言之孙，家门和顺，虽用孙不给，亦有疑患，不可早晚，即龙通无疑，自得自乐。福书自在圣贤，为观心准君国，修分安宁，顺时听天，为人若处，事后经验，诸辟罗书，诸主提纲，结言中今年大家好安尼读迄个经验那咧。未读了的读经验，读了读了经验，迄有当时会变音啦好，今年大家好再食茶，即摆来要读的三字经较长三字经较长念较久需要食茶好，大家好各位前年大家好即摆来读三字经，人之初，性本善，性相近，习相远，故不教，性乃迁，教之道，贵以专，识明妙，得民处，助不学，断其土，道燕山，有义风，教五祖，名苦容，用不教，
夫之过，教不严，书之道，主不악，为所宜，有不악，若何为？欲不得，不生气，人不악，不离义，为人主，方孝时，亲师友，十礼仪，永久灵，灵温息，好以亲，所当执，永事遂，灵用礼，第一条，以先知。修好地，处见闻，依无所，识无闻，一而十，十而百，百而千，千而万，三载教，天地人，三公教，日月星，三公教，君臣义，父子亲，夫妇顺，或春夏，或秋冬，处事时，运不强，或南北，或西东，处事风，应河中，或水风，木金土，处五行，本河数，十干教，家之贵，十二支，主之害，或风道，日所典，或切道，东中权，切道下，混乱极，五中华，在东北，或江河，或怀济，处事德，水之纪，或大华，相形形，处五岳，山之名，或树农，或工商，处事民，国之良，或仁义，礼智信，处五常，或用文，地所生，有草木，处地文，遍水了，有用虎，有鸟兽，处动物，灵会作，得良宵，灭事节，处六国，人所食，马牛羊，皆犬死，处六畜，人所事，或喜怒，或爱哭，爱恶欲，七情故，清切红，一撇撇，处五色，目所食，身口感，一心寒，处五味，口所含，尖椒香，一听嗅，处五嗅，鼻所嗅，口口激，目色金，只有德，乃发音，或平常，或其日，处事生，以交协，各正左，父而心，亲而主，主而孙，子子孙，子贤经，乃九族，人之伦，父子因，夫妇长，兄则友，弟则恭，恭有事，友以平，君则敬，臣则忠，处十义，人所同，方顺事，物归归，三主催，大小公，智事满，我学中，你学者，教事所，可略业，今不屈，为事学，心用尊，意识义，当宣文，有果文，大小断，礼土记，不可乱，
玉公拍，苦機還，但樂說，靈地願，還分夢，諸江橋，相分果，名故德，為學者，必有錯，相學中，自述書，論語者20篇，君地主，記聖言，明主者7篇記，當得跌，說仁義，作中庸，乃通徹，永不偏，永不逆，作大學，乃正主，自修者，至平地，述書說，考經通，如略經，是可託，是書譯，列春秋，而略經，東方九，有連山，有歸藏，有九譯，三譯上，有顛磨，有混刻，有寫令，書之二，我周公，作周禮，度略觀，順離體。大小大主禮智，說聖言，禮樂備，發國風，發雅上，而書師，東方應，水氣蒙，春秋作，五百變，必善惡，三團者，有功用，有得失。有國名，經其名，同學主，說其要，記其事，我主者，有順用，文中主，急怒中，聽主通，學主事，可寫下，地將事，主依農，至皇帝，而三皇。其上世，當有無，而二地，相益順，相親性世，下有父，上有通，少文武，親三王，下團主，家天下，主必在，天下下，通法下，國和相。若必在，至朝亡，朝武王，是獨朝，不必在，最中朝，朝德宗，王公對，應干戈，上有水，是春秋，中天國，我法強，七強出。應天師，是見病，寬義世，托寒清，可作應，寒日見，至好平，王夢傳，公務興，為公漢，主表言，相依賢，為削我，經漢平，而三國。挾兩節，宋者記，苗鼎盛，為南條，多金陵，作元貴，運動社，武文州，以歌者，大治水，一托物，不在團，一通俗，東歌作，其義書。都雖亂，從國旗20團，三必在，苗滅之，國乃改，苗東晉，擊漢州，清我代，代悠悠，
调阳上英，潮州县18环南北分，了已经该清地，灭完灭金，绝宋世，李道公，后建代90年，国族会海作英，国大名，何鸿武，杜金陵，大成祖，千眼镜，16世，至宗真，宽严树，乔如林，李创出，辛弃魂，清世祖，杨景明，郑树峰，刻大定，邱康阳，历天家，民安府，地质宽，道含干，变乱起，西营化，妖道痞，东江河，传统弱，传九地，万清物，立即明经，会地制，立宪法，建民国，国土金属，专在主，在地乱，地形衰，树虽还，福有处，书其一，汉书二，条汉三，国之数，严正经，含风感，读书者，可食乐，同古今，欲亲睦，好而上，心而为，调而书，识而书，识中年，书行读，古圣贤，上天学，调中令，读老论，秘技术，学请勤，秘褒贬，写德感，秘无书，请地免，调贤良，水气果，秘佛教，自勤苦。如龙吟，如应雪，假随便，学不绝，如负心，如挂角，心随落，又可读，所罗传27，四法分，读书七，秘技脑，又会地，逆小生。宜多书，略了何？82，对大定，亏得书，比记成，重青年，逆小生，宜立志，平8岁，令应诗，必7岁，令父期，必应5，人清奇。逆游学，东孝之，大文基，令变琴，下德温，令应吟，必如主，请从令，逆男主，东自景，东流汉，东7岁，必行动，读正如，必虽有。新医术，逆游学，免于弊，有为者，亦若是，见修也，皆修行，故不学，学为人，含破师，风亮密，人不学，不如物，有而学，重而行，上帝君。阿德民，用明星，天父庙，公义前，如意后，人为主，金万盈，我教主，为一经，勤有功，义无益，教
戒自在，以免力，三如经中。哦，真言大家好哈。安尼读迄食吼，有当时啊读食，有当时啊读食吼。啊，读食是即个人哈，有为者亦若是。哦，啊读做食是读到这啥停一下，迄种注音符啊、标点符啊、迄标点符啊，哦啊。有毋对的所在，请咱谅解一下吼。安尼感恩90外位帮山主，拢咧慈悲甲护法教导安尼哈，谢谢哈。哦啊，感恩慈悲哈。好，各位真言哦，哦90外岁啊，80外岁啊，大家拢诚心诚意，啊坐到遮坐足久安尼，目睭看甲拢烧灰足辛苦的，目睭啊看足酸涩的，酸涩啦足辛苦的。哦，啊，咱诚心诚意来遮读经哦，啊有功德要回向咱的七世父母啊，哎哟，咱啊诚心诚意读经哦，啊有一点仔功德要来回向咱的七世师长啊，哦，咱诚心诚意来读经哦，啊功德要回向。拢有啊。哦，安尼咱辛苦哦，足辛苦的吼，啊功德较大，功德吼一点仔功德嘛要来回向咱的哦冤亲债主啦吼。哦，哟，啊，咱诚心诚意读经有一点仔功德啊，培养咱的哦，家己本人啦哈，哦啊，大家身体健康啊，心情平静，哟，啊，哦，好，啊，若有病苦的减轻啊吼，啊，咱啊，哦，心情平静，心无贪恋，意无颠倒，如入禅定吼，啊，咱。健康会当来遮读经啊，功德回向，安尼大家拢足欢喜，大家上介好，安尼感恩哦，各位真言谢谢啊，哦，然咱诚心诚意读经的吼，咱功德少少啊，嘛是袂当回向啊，回向七世父母，回向七世师长，回向家己的冤亲债主，回向家己真言本人啊，哦，啊，大家身体健康，哦啊。会当平安来遮读经，上介好哦，感恩，啊病苦会减轻安尼，上介好哦，好安尼当休一下啊，食茶啊，哦啊行行的吼，哟，好，啊若后要学千字文咧，当搁讲安尼哈，千字文较长啊，好，感恩谢谢。